下次还是去酒店吧。要是被林凡发现，以他的脾气，我们都得死。怕什么？我已经找到了他的九龙玉玺。今天过后，我就带你远走高飞。真的？这就是传说中的九龙玉玺，无价之宝。奸夫淫妇，要你们死！等下老子再收拾你这贱人！贱人，我要杀了你！这是哪儿？皇上，陛下是不是做噩梦了？来，吃些水果压压惊吧。陛下，小月，你别以为你来这套我就能原谅你。我穿越了，成了大汉皇帝汉圣帝。她不是萧月，而是丞相之女萧婉月，项王的未婚妻。我想起来了，项王林权为了皇位，联合丞相把自己的未婚妻引到后宫，陷害汉圣宗。可惜不是他。来人，封锁养心殿，任何人不得入内，违令者杀无赦。陛下，你要干什么？你夜闯养心殿，不就是为了勾引朕吗？朕现在当然是满足你。不要！不要！表现不错，朕很满意。昏君，你敢欺负我妹妹！自己送上门来的，朕满足了你们的要求，有问题吗？混账！我要杀了你！昏君，放开我哥！本少父亲是当朝丞相，姑母是太后，表哥是项王，若不放了本少，必死无疑。朕乃是九五至尊，天下共主，谁敢杀朕？天下共主，笑话！当今谁不知道是太后与皇后临朝称制？你不过是个傀儡罢了。哼，傀儡？那朕也是皇帝，谁又敢把朕如何？你欺辱我兄妹，明日定让我父在朝会上擦你一板，项王也不会放过你。还不赶紧放了我！若是皇后知道，也饶不了你。皇后，这汉圣帝还真是废物，居然连个女人都降不住。害怕了，若是皇后知道你今夜的所作所为，怕是第一个就要废了你。那你怕是看不到，因为朕现在就要砍了你。皇后驾到！林凡，你这是在做什么？还不快放开他！皇后，你是不是忘了，谁才是一国之君？他居然敢这样和我说话！他是太后子侄，丞相之子，你若杀了他，后果不堪设想。那又如何？朕还是皇帝呢。不过，朕倒是可以给皇后一个面子。皇后，你可来了！这个昏君刚刚欺辱我，还打了我哥，你必须给我们一个交代。不错，这昏君今天要是不向我磕头道歉，明天就等着被我父亲弹劾吧！放肆！
谁给你的狗胆，一口一个昏君的称呼陛下？难道你们萧家真要反了吗？这皇后有点意思。好，我倒要看看明日朝会，你们夏家保不保得住她。妹妹，我们走。慢着。夜闯后宫，刺杀皇帝，朕让你们走了吗？怎么，你还想囚禁我们不成？好，不让我们走是吧？行啊，本少今天就不走了。有本事你就向我打杀在此。你以为朕不敢吗？大好的头颅在此，就是不知道你这个昏君有没有本事拿去。来，来啊！好，好，好。既然如此，那朕就成全你。你们都看到了，是他让朕砍的。你疯了吗？萧逸可是丞相独子，你杀了他，丞相不会放过你的。闭嘴！朕做事不喜欢人指手画脚。他今夜怎的，好像换了一个人。不行！萧逸擅闯后宫，刺杀王家，算是取死有道。可是萧婉月罪不至死，你若杀了他，丞相和萧王定会与你不死不休。届时我夏家也保不住你。看在你多年辛苦操持后宫的份上，朕就给你一个面子。帮朕跟丞相带句话，儿子死了还能再生，但要是自己找死，朕的刀也未尝不利。让他们滚吧。你可知道你今晚闯了多大的祸事？那你又可知放走了他又是多大的祸事？罢了，终究是个妇人，头发长，见识多。你记住，朕不喜欢有人忤逆，哪怕你是皇后。左豹韬卫指挥使陈庆之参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平身。谢吾皇。当年先帝提拔你为左豹韬卫指挥使，远离京都，驻守长城，可知为何？外戍边疆，内奸群臣，若有犯上作乱者，替君清色。不错，如今太后与项王一党急于皇位，蠢蠢欲动。朕今日砍杀了丞相独子，明日朝会，怕是要图穷匕现了。陛下放心，臣已让大军乔装入京，若有异动，无论何人，必死在万刀之下。但说无妨。臣担心的是国师。国师？哼，也对，国师主掌国运，擅长天象占卜，最是懂得愚弄百姓。如今大旱连连，还真是给了他们一个好借口。陛下，要不要臣？不必。君权天授，这何尝不是朕想要的？陈庆之，在，你且去准备1000根烟花、内田粗盐，还有万斤黑柴、100根火炬，待明日听朕指令，配合行动便是。是。希望你们不要找死，不然朕明日就让你们见识一下什么是科学。旨，众卿家有事早奏，无事退朝。母后，儿臣有本要奏。皇儿想说何事？儿臣弹劾皇兄德不配位，品行堪忧，请母后废帝，另立新君。
这怎么能这样？这是个成何体统？天道啊！夏王，你身为宗室亲王，却言废帝，如此行为如同谋反，你可知罪？夏将军，项王殿下也是为了大汉江山社稷负责，你这般重伤殿下，又该当何罪？昨晚说的那么厉害，现在却连辩驳都不敢，真是废物。陛下乃遵先帝遗诏继承大统，你想废帝还没这个资格。依奴家看，陛下才疏学浅，无治国之才，昏聩少治，少安民之策，确实不适合当皇帝，不如早日退位的好。大胆！你一介宦官，竟敢在陛下面前放肆！直接点儿，你们想怎么样？当然是，请皇兄退位。哦？凭什么？就凭你辱我未婚妻在前，无故砍杀丞相之子在后，恶行累累，罄竹难书。哎呀，这如此说法，简直是不成体统。太后，陛下此等行径与禽兽无异，请太后下旨废帝，另立新君，以正人伦。大胆！你们怎么敢污蔑殿下？他能污蔑，那老夫呢？求太后为老臣做主，严惩凶手。太后，我儿死得冤呐！都起来吧，到底发生了何事？太后，昨夜宫中小宴，陛下趁着醉酒，欲强行欺辱我，被兄长中破，替我说了几句公道话，竟被陛下一刀砍杀。你住口！明明是萧绎手持利刃，无仗夜闯陛下寝宫，罪同谋反，论罪当诛。我儿文武双全，前途远大，更是皇亲国戚，怎会谋反？皇后，这分明是欲加之罪。皇帝，丞相之子，可是你所杀？不错，是我看的。你疯了！当着文武百官的面，岂能承认？太后，常言道，天子犯法与庶民同罪，陛下残暴不仁，实在是德不配位，不如直接废帝。求太后为老臣做主。太后，此事罪在萧绎，其擅闯寝宫，意图不明，陛下是为了自保才将其杀害，绝非故意。你胡说！我和兄长二人明明已经退让，准备离开，是陛下开口阻拦，还当着我的面砍杀兄长。若不是我跑得快些，怕是也要死在陛下刀下。你放屁！太后，我所言句句属实，绝不敢有半句虚言。皇后，看到了吧？昨夜真要是把这帮人都铲除，何来今日的纷扰？皇帝，哀家需要一个交代。交代？什么交代？且不说他擅闯养心殿本就该死，朕乃九五至尊，天下共主，杀一个奴才又何须交代？太后可知道，君要臣死，臣不得不死的道理？好一个君要臣死，臣不得不死！皇帝真是好大的气魄。太后，陛下定是昨夜宿醉未醒，才出此胡言，绝非故意。皇后娘娘，这里可是朝堂，陛下乃一国之君，一言九鼎，一句胡说八道就想搪塞过去吗？母后，皇兄不但不思悔改，如今更是狂妄至极，如此行径岂能为君？老臣代朝廷百官，代天下文人，请太后下旨，另立贤明之君。请太后立新帝，还天下一个公道。皇帝，你需要给哀家一个合理的解释，否则哀家只好应天下百官之求，另立新君了。解释？不管萧绎是谁的儿子，
谁的亲戚，他都是臣。身为臣子，擅闯进宫，威胁君上，你们告诉朕，该以何为罪？回陛下，擅闯进宫，罪同谋反，罪在九族。听到了吗，丞相？朕只诛萧绎一人已是天恩，如今你带官上朝，问朕要交代，是觉得朕只诛他一人不够，要诛你九族吗？回答朕！臣不敢。皇兄好生残暴，动辄诛人九族，要是让天下人知道了，该怎么看我大汉皇室？项王殿下所言极是，如今天下大乱，若不寻得一名贤明之君，岂不要坐看我大汉江山颠覆？刘协，你放肆！陛下那95至尊，轮得到你一个宦官在这说3道4？刘公公所言甚是，就算是为了天下人着想，也该另立贤明之君，重振朝纲。你们是陛下的臣子，在这言大逆不道之事，这就是你们为臣之道吗？当今陛下残暴不仁，只知淫乐，登基多年毫无政绩，这样的君王，不要也罢。为人臣者，将以死奉君恩，尔等这般诛心的话，欲寻死乎？夏天虎，你要当着哀家的面杀人吗？废帝等同造反，请恕老臣不能答应。好一个等同造反！那你来告诉哀家，若不另立新君，这大汉天下谁来治理？当然是陛下。哼，他江南洪涝，水淹千里；西北旱灾，饿殍遍地；北境外敌频频扣关，中原大地更有36路反王搅动风云。皇帝，你能不能告诉哀家，这天下该如何治？孰先孰后？半天不说话，原来是在这儿等着我呢。哼，此等大事，连丞相都无从下手，皇兄一介昏君，岂能知晓？素闻项王文治武功不输圣贤，定能安抚天下，不如立为新君，重振朝纲。完了，他怎么可能解决连满朝文武都无法解决的问题？这次真的是要被废了。请太后下旨，立项王为帝，重振朝纲。请太后下旨。既然如此，那哀家就……等等，朕也没说朕不会治国，你们那么着急干什么？是要谋反吗？你知道？朕当然知道，不过些许小问题而已，尔等便如此抓耳挠腮，实在无能。哼，这些问题连我都拿不出办法，你又岂能解决？陛下，您登基多年，毫无作为，谁给你的勇气，敢侮辱这满朝志士？哼，满朝志士，朕看不过是一群酒囊饭袋罢了。国家大事，先安内而后攘外。天旱水灾，当开仓赈粮，稳定民心；百姓起义，乃生存所迫，当下发布告，免税3年。草莽揭竿，当以文臣取代武将，以仁义招降，更胜千军之力。一族寇官，当派官员洽谈，户市重开，可定草原之敌。至于藩王，拥兵自重，可颁布推恩令，着藩王之子皆可均分其父辈爵位、土地、军队，如此瓦解藩王势力于无形之中。朕以此为国事之本，太后以为如何？太后，他所言真是无稽之谈。开仓赈灾，如今国库空虚，何来的银钱赈灾？不错，皇帝，这些不过是不切实际的妄言罢了。妄言？哼，太后可要想清楚，今日之事若是传扬出去，太后的声誉还能不能保得住？你说的没错，
一切先安内，而后攘外。诸位爱卿，可认同朕所言？臣等拜服陛下所言甚是。既然太后和诸位爱卿都认同朕，那朕可要行使这个皇帝该有的权利了。皇帝，你要做什么？朕记得太祖曾立下祖制，说宦官不得干政。朕说的可对？你敢？咱家可是太后的人。朕有何不敢？朕才是这天下共主，95至尊。皇帝，你放肆！怎么，太后也要违背太祖祖制吗？刘喜不过说了几句话而已，你凭什么杀他？就凭他妄议朝政，依照太祖祖制，当杀。你好不容易糊弄过去，你就不能忍一忍吗？太祖祖制，皇兄当堂杀人，还是母后近视。今日你必须给母后一个交代。说朕不给呢？若陛下不给，那臣等只好求太后下旨，废帝，另立新君。废朕？现在你们还有什么理由废朕？是治国，还是论策？此事非老臣所言，此乃我大汉国师所言。国师？国师此刻正在殿外，太后若不信，可宣国师进殿。国师，完了！国师先前预言天灾成功，大汉上下对他的话深信不疑。若是他说天意要废林凡，那就真的大势已去了。你确定是国师所言？老臣不敢欺瞒太后。好，宣国师上殿。太后有旨，宣国师上殿觐见。参见太后、皇后、陛下。国师，废帝一事可是你所言？回太后，这非老道所言，此乃天意所示。国师悍然上殿，还真是不怕死啊！哼，如今天灾不断，正是陛下不修德行，这才引得上天震怒，降下天灾严惩。老道只是秉公直言。放肆！你皇后何必着急？不如听国师把话说完。太后，昨夜我于梦中得上天警示，若想我大汉风调雨顺，必须废帝，改立新君。废帝新立？你信不信朕现在就砍了你？陛下，国师所言何错之有？否则如何解释我大汉近些年天灾不断，废帝另立，此乃天意。丞相须知，朕意才是天意，在朕面前谈天意，他不配。皇兄既然说你的意思便是天意，那么皇兄不如让上天降雨如何？别被他激怒了。这有何难？朕挥手间便可做到。装过头了吧？真当自己是天子啊？皇帝，你所言当真？既然你们如此要求，朕就让你们看看什么是95至尊，什么是天下共主。这天，朕让他下雨，他便不敢不下。好，这可是皇帝所言。若你不能求来雨水，哀家便废你；若你能求来雨水，哀家绝不再提废立之事，并且还政于你。你非要作死才甘心吗？放心，死的是他们。来人，给朕准备祭坛，朕要求雨，让他们看看谁才是真正的人间至尊。
陛下不是说要求雨吗？如今祭坛已摆好，怎么还不上去？急什么？你当真要求雨？朕决定的事，没有人能改变。就算这天，也得听命于朕。如果你不答应，还有转旋的余地；但你若应了，待会儿他们当真会废除你的。朕说了，今日必下雨。皇兄，你是想拖延时间吗？依姑看，还是以日落为期吧。项王言之有理，陛下，我们不如以日落为期。若没有雨落下，便算你输了，如何？别答应他们。好，就以日落为期。朕的旨意，天不敢违背。不过，朕还要请国师记住，如果今日朕能求得雨水，必杀人。姐，您为何说他求来雨水就还政于他？若他真能求来雨水，那便是仙人。你看他像吗？陛下，愣着做什么？可是忘了祭天的步骤？需要老道我帮你吗？急什么？离日落还有6个时辰。夏天湖，末将在。你点2000兵马，在京城四周燃起至少100堆篝火，每堆篝火直径至少1丈。再带人手持朕的皇令，等篝火升起，便点燃皇令释放。到时大雨必至。末将领命。你这是要做什么？当然是给这天下令，让它下雨。风中带凉，上方定有冷空气经过。今天叫你们知道，神学的尽头还是科学。装模作样，这京城每日有上百万人烧火做饭，若是按照你的话来说，这京城岂不是天天都有雨？朕乃九五至尊，篝火为号，烟花为令，此乃朕的旨意。这天，他不敢不接。够了，皇帝，你准备何时开始？哀家和众位卿家都还等着下雨呢。这不是已经开始了吗？听朕口令，点火鸣金。就这些烧火的呀，这有什么？你所谓的开始，就是这些浓烟。这难道还不够吗？这算什么？我们要的是雨水。现在你不过是烧了一些浓烟出来，就说已经开始了，哼，真是笑话。皇兄，我劝你还是退位吧，给自己留几分颜面。你现在徒劳挣扎，没用。这林凡还真是冲动，本来一切都还有回旋的余地，现在什么都没了。徒劳挣扎？朕不说，你们自己不知道看看天，都眼瞎吗？哼！这样，难道真要下雨了？这怎么可能？这，难道林凡真是天下共主？你不是说最近都没雨吗？这怎么回事？国师，这不会真的要下雨吧？这不行啊！今天绝不能下雨，哪怕明日下雨都可以。慌什么？谁告诉你们今日要下雨了？本国师演算过无数遍，大汉今日根本无雨，这定是皇上找人搞的障眼法。障眼法？难道国师认为这满天的乌云都是假的吗？当然，这只是篝火烧多了，天空被这些烟雾遮掩了而已。你这不过是借此故弄玄虚。原来如此，林凡，你
我劝你还是趁早退位吧，还能体面一些。国师说的对，烧了这么多根火，就是烟雾遮掩天空而已。对，皇兄，咱们说的是下雨，你却在此故弄玄虚，想要以此欺骗，这绝对不行。陛下，所谓君无戏言，还望陛下兑现诺言。朕什么时候欺骗过你们？现在并未下雨，陛下却说已经下雨，这不是欺骗是什么？还请陛下立即颁布退位诏书。国师，你放肆！谁给你的狗胆，3番2次的要废帝？你这是造反，论罪当诛！放肆的是你！皇帝，我们说过，日落为期，如今太阳已不见，你是不是该兑现承诺，发布退位诏书了？大雨将至，太阳自然看不见。太后若如此不讲道理，岂不是说朕能否求得来雨水，朕都要退位？太后这是要欺君呐！哀家自然没有欺君的意思。那太后是什么意思？大雨将至，却要朕退位，太后难不成是想再食言一次了？皇兄如此逼迫母后，将孝道2字放在何处？陛下和太后说话，项王还是闭嘴的好。太后，请回答陛下的问题，莫不是欺我刚刀不利否？夏天虎，你在太后面前拔刀，是想造反吗？再敢多话，死！如果降雨，陛下自然无需退位。但如今太阳已不见，雨水未至，难道皇帝想反悔？对，既然没有雨水，那便是皇兄输了。还请皇兄按照约定，立即发布退位诏书。昏君，别挣扎了，退位吧。如果你不体面，我们就帮你体面。哼，这雨不下，是在等朕的号令。朕不让他下，他是不敢下。哼，皇兄，国师说了，这天不会下雨，看来臣弟免不得要帮皇兄体面。朕说了，这天是在等朕的号令。号令出，大雨至。4、3、2、1，诸天听令，雷来！不，这怎么可能？他真的号令雷电！当真是要下雨了？以凡人之躯比肩神明，我到底嫁了一个什么人啊？林泉，你刚才说什么？再说一遍。你说你要帮朕体面？我没有。一个凡人怎么可能真的求来雨水？这不是真的。陛下天威，陛下吉祥。陛下皇皇天威，令之所至，不敢不从。臣为陛下贺，为大汉贺。陛下皇皇天威，圣旨所至，天不敢不从。臣为陛下贺，为大汉贺。现在你们还敢说朕是不修德行，引得上天震怒，降下天灾吗？回答朕！这不可能！国师都没法求来雨，你怎么可能求得来？项王林泉，你诽谤君上，论罪当诛！慢！今日之事发生的有点匪夷所思，正常人谁能相信？这是人之常情。这不是理由。他可是皇帝的亲弟弟，亲弟弟就可以辱骂陛下，亲弟弟就可以有违王法吗？怎么？难道陛下还想背负杀弟辱母的名声，统领大汉吗？现在你们谁还要再废朕？自
自古以来，帝王者为陛下可直达天庭，求得甘露，此乃上天的认可。谁若再敢言废帝之事，便是忤逆天意，罪该问斩。对，谁再言废立，便是忤逆天意，其罪当诛。再敢言废立者当诛。吾等愿誓死追随陛下。吾等愿誓死追随陛下。萧绎，见朕不败，是想谋反吗？哼，你高兴得太早了，现在只是打雷，还没下雨呢。就是，打了这么久的雷还不下雨，没准这根本就不会下雨。没错，雷鸣电闪却无雨，证明今日不会下雨。对，有雷无雨，皇兄这次是输定了。难道你们都感受不到吗？感受什么？当然是这雨来了。下雨了！下雨了！居然真的下雨了！下雨了！不可能！本国臣不信。这昏君当真求得雨水降下，这怎么可能啊？我们肯定是看错了呀！贼老天，你下雨，我儿之仇还怎么报啊？他到底是怎么做到的？难道他真的是神？你如此迫不及待地想要废了朕，莫非这一切都是你的计谋？萧绎，这可是灭九族的大罪。这是铲除萧绎的好机会。萧绎，回答朕，你意欲何为？莫非是想让朕下旨对你抄家灭族吗？老臣昏聩，口不择言，求陛下开恩。念你是三朝元老，又是太后血亲，朕可以不杀你，但是死罪可免，活罪难逃，罚俸3年，面壁3月。怎么，你不服？臣不敢。国师，你就没有什么话想要对朕说什么？你要做什么？朕说过，若朕今日求得雨水，朕要你的命！你不能杀我，我是国师，镇压大汉国运。镇压国运，朕在，国在，哪轮得到你来镇压？这说杀就杀了，这。现在还有谁想让朕退位的吗？今日陛下求得甘露降下，解北方数千万黎民干旱之苦。谁若再敢忤逆陛下，便是与吾等为敌。看吾等手中钢刀是否答应。陛下威威，臣等拜服。陛下旨意，臣等不敢忤逆。起来吧，林泉。现在你还想质疑朕吗？皇兄天威，臣弟断不敢造次。项王林泉，目无君上，诽谤帝王，论罪当诛。但朕念及手足之情，决议降爵一等，改封清河郡王，面壁3月，无故不得入朝。臣弟叩谢皇兄圣恩。太后，现在还要废朕吗？皇帝说的哪里的话？哀家先前也是为了江山社稷着想。既然皇帝天威如龙，
哀家又岂会逆天而行？那太后是不是应该言而有信，还政于朕？皇帝要亲政，想必对朝中事务不甚熟悉，不如让哀家再协助皇帝一段时间。朕若是不愿意呢？哀家也是为了大汉江山好。大汉自有朕来掌管，太后好自为之。你，诸位臣工都先行退下吧。不可能，我不相信，林凡他怎么可能求得蓝雨？这里面一定有问题。急什么？至少哀家还能垂帘听政。确实，武将支持林凡没错，但养军队是需要钱的。如今国库空虚，林凡绝对无可能在3个月内解决这一问题。啊，此言有理。而且3月后正是万国来朝的盛世，匈奴也将派人前来，当场曝光此事，皇帝必将骑虎难下。没错，到时候让官员奏请我为摄政王，总揽朝纲，林凡不得不答应。到时我亦可以趁此引匈奴为外援，做皇帝也不是不可能。妾身萧婉月，叩见吾皇万岁。你来找朕做什么？求陛下饶命。哦，妾身父亲与萧王屡次对陛下不敬，陛下绝对不会放过他们。3月后，陛下羽翼渐丰，定会将爹爹除之而后快。但是，妾身想活。朕凭什么不杀你？爹爹准备在3月后万国朝见国宴上，让户部尚书郑健找陛下的麻烦。朝中百官也会在那时力荐清河郡王为摄政王，总揽朝纲。户部、军饷，这就是你的诚意吗？求陛下怜惜。你们在干什么？皇帝还真是魅力不减呢。早上还针锋相对的丞相之女，居然连夜投怀送抱。见过皇后娘娘，妾身先告退了。陛下，不给本宫一个说法吗？朕的皇后，这是吃醋了？她是来告密的。告密？萧绎他们谋划用银钱逼迫朕册封林权为摄政王。银钱，这确实是一个大麻烦。如果无法解决的话，他们会逼你册封林权。就算朕不同意，太后也同样可以打着江山社稷的名号册封林权为摄政王。以前夏家还能堪堪保住你的皇位，不过这权力之争，本宫也没办法。哎呀，没关系，小问题而已，不必忧心。小问题，一旦你失了大权，他们一定会谋划废了你。哎呀，朕知道了。你不知道，本宫告诉你，现在朝廷6部只有兵部和刑部是我们的人，一旦萧绎抓住把柄发难，我们根本挡不住。无妨，相信朕能处理好。这些年苦了你了，从现在开始，一切就交给朕吧。他竟然能理解我的良苦用心了。可是你这个样子，让本宫怎么放心交给你？你看今日朝会，朕骗你了吗？朝会？今日你呼风唤雨，掌控雷电，你是怎么做到的？还没告诉本宫。这是一种物理科学。物理科学，这是什么东西？想知道吗？今夜秉烛夜谈，朕就告诉你。和你的萧婉月秉烛夜谈去吧。
朕的亿万精兵。哎，你想通了？你别闹了，3个月之后就是万国朝见的日子，到时候各路人马会用各种手段虚探大汉虚实，届时你一定要小心。试探虚实啊！一旦他们发现我们太过不堪，他们就会举兵南下，到时候大汉危矣。朕知道了，小小万国而已，皇后不必忧心，到时候看朕如何击败他。是谁给你的勇气，说出这种话？皇后相信朕就可以了。各位会长，之后本王就仰仗诸位了。3日后定要凑齐足够的钱财，到时候听本王吩咐即可。请王爷放心，草民等人定会办妥。那我们就先走了，静候诸位佳音。诸位都回去筹集钱财吧。3月后，待清河郡王成为摄政王，我等就水涨船高了。是。谁要成为摄政王啊？放肆！见了陛下还不下跪，你们是要谋逆吗？我等叩见吾皇万岁。听说你们要筹钱送给清河郡王，这是打算行贿呢，还是打算勾结亲王谋逆？陛下，草民万万不敢呐！草民筹集钱财是为了做买卖。哦，告诉朕什么买卖？陛下，这是属我等的商业机密。商业机密，朕看商业算不上，这机密倒是算得上。筹钱送给清河郡王，扶持他成为摄政王，然后架空朕，是吗？陛下，草民不敢，请陛下饶了我等。朕现在给你们2个选择，要么朕将你们抄家灭族，要么你们把钱给朕。陛下，您这是强抢啊！哎，说的没错，朕这就是强抢。朕最后问你们一次，给还是不给啊？我们这我们给陛下，别杀我们给陛下，你要多少我们都给。给多少钱随便你，但你们要记住，朕不是要饭的。啊，对了，今天的事情，朕不希望其他人知道，不然，朕不介意再多杀几个。臣等叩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万岁！平身。陛下，这是……朕给你个差事，把这些东西按照说明3个月之内送来，朕算你大功一件。陛下，这蒸汽机是何物啊？这是一种动力设备，你可一定要把它造出来。这可是拉膛线的动力设备。陛下，这是什么火铳？怎么如此怪异？且没有火线，还有这火炮，我怎么看着弹丸像是从后面装填啊？米尼式步枪、定装火药，还有后装火炮。哎，能生产多少就生产多少，这可是朕击败匈奴的利器啊！啊，这东西能击败匈奴？米尼式步枪，这可是前装枪的巅峰啊！要不是不知道雷拱怎么搞，我非得把栓动步枪给搞出来不可。朕就不要管了，可劲儿造就是了。装备做好之后，交给夏天虎新整编的新军，这些东西的使用方法和训练方法也在里面，一并交给他。臣明白。从今日起，军期间全部戒严，今日之事也
要是有人敢泄露半丝，朕要他的脑袋。是。陛下，您说过元宵佳节时便封我为贵妃，您可不能骗我。蠢货，届时朕灭你满门，岂会留你在世？当然，君无戏言。难道你觉得朕会信口开河吗？皇帝，滚！皇后打扰朕的雅兴，是又想要朕的惩罚了吗？你这3个月以来，除了每日的早朝，你整天都是醉生梦死。你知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朕当然知道，这叫养精蓄锐。但明日杀万国一个片甲不留。明天不但是万国朝见的日子，也是萧绎和林权解除面壁的日子，他们便会为难你的。朕当然记得，这怎么可能忘记？可是这3个月以来，你什么都没有准备。你是想明天林权登上摄政王的位子，你好去做他的傀儡吗？就那群手下败将，他们根本就不是朕的对手。本宫怎么会跟你这样一个醉鬼说话？真是气死我了！朕当然知道。朕若不如此做法，怎有机会杀了他们？卧榻之侧，岂容他人酣睡？母后，儿臣听说明日的万国朝见，不只有暹罗、安南等藩邦使者，还有来自遥远欧罗巴的使者。欧罗巴？什么情况？听说是万里之遥外的藩邦异族，他们带来一些新鲜玩意儿。明日万国怕是要联合起来，让林凡在各藩邦使节面前丢尽颜面，打压他的威望。然后咱们再发难，一定要将摄政王位拿到手。好，那就先看看藩邦表演，再打压他的威望，逼他册封。万国朝见开始。吾等拜见大汉圣天子陛下。都起来吧。谢圣天子陛下。圣天子在上，今日我代国王为圣天子陛下带来些许稀罕礼品，希望陛下喜欢。笑话，我大汉地大物博，皇兄更是富有四海，什么东西没见过？你们能有什么稀罕礼物？藩邦使者献礼是万国朝见的流程。林权，你好没有规矩！我大汉乃为天朝上国，岂能要他们藩邦小国的礼？这传出去，岂不是要失我大国之脸面？更何况，他们藩邦小国能有什么礼物？王爷这话说的不对。这次除了昔年的藩邦友国之外，还有来自遥远欧罗巴的使者，也许他们能带来我们大汉没有的礼物呢。有意思，这是要唱双簧对阵玩捧杀？朕倒是想看看你们玩什么花样。萧爱卿，臣在。你来告诉哀家，我大汉物汉天宝，应有尽有，我们什么没有见过？皇帝，你说对吗？不要争气，这里面有问题。太后说的没错，我大汉人杰地灵，朕什么东西没有见过？你说对吧，太后？怎么就那么蠢？明知有问题还跳进去。你久居深宫，见过什么稀罕玩意儿？摆明了给人家笑话。皇帝说的对，我大汉人杰地灵，陛下更是九五至尊，见识卓绝。太后，陛下既然如此，不如让欧罗巴使者先来献礼。好，我朝太后有旨，由欧罗巴使者首先献礼。
你来翻译一下吧。这是100两银钱，到时候你就给你家主子胡乱翻译，让他和林凡产生矛盾。事成之后还有100两。Sir, Emperor Dahan said we are barbarian. Also said that we send these sins he has seen. Just a pair of chalk. 翻译收钱了吧？他以为我听不懂英语啊。What do you mean? We are savages. Say our stuff is trash. The goddamn emperor. I'm gonna knock him out. Come and brave it up. Emperor Dahan, you just said our stuff is trash. I have 3 things with me today. If only you could know, I apologize to you and offer all my treasures. If you don't know, you should apologize to us and all us to preach in the great land. 这欧罗巴使者说什么呢？我家先生说了，如果陛下要是不认识这3个东西的话，就得割上一座沿海的城市送给他们，并且臣服于他们。如果陛下要是知道的话，那就算陛下厉害了。大夏皇帝，你敢不敢答应？你确定他是这么说的？莫不是怕了？舅舅，这3样东西你认识吗？老臣一生见多识广，不过这几样东西属实没有见过。皇兄，这3样宝物我与丞相均不认识，皇兄久居深宫，想必你也不认识。那这场比试是我们输了。你想说什么？皇兄还是给欧罗巴使者道歉，此事终究是皇兄胡说，惹怒了使者，丢皇兄一人脸面，总比大汉丢地称臣要好。老臣附议，这件事是陛下自己亲口说什么都见过，事已至此，只能是陛下自己一人承担。大汉皇帝，你还没有回答欧罗巴使者的话，你敢答应吗？皇帝，哀家现在命你立刻跟欧罗巴使者道歉，别丢了我们大汉的颜面。看来这次皇兄怕是要威望扫地了。他威望崩塌，我们的机会就来了。太后也不相信朕认识这3样东西。这3样宝物，连见多识广的丞相都不认得，你久居深宫怎会认得？哀家劝你快快跟欧罗巴使者道歉，以免丢了我大汉的颜面。谁说朕不认得？你可别胡说，胡说更丢人。这第一个托盘内的兔子叫极地兔，通常毛色雪白，但是会随之光影变化，毛色也会随之变化，主要生活在新大陆的极北地区。朕说的可对？这怎么可能？陛下久居深宫，不可能知道啊！陛下怎么会知道？不会是胡说的吧？皇兄，你糊涂啊！在各国面前丢我大汉面子，你还配做我大汉的皇帝吗？不认识却胡说八道，只会丢我大汉的脸。皇帝，哀家要一个交代。谁说朕胡说了？你们若是不相信，可以问问欧罗巴使者。问问使者，陛下说的可对？Sir, Emperor Dahan said that was polar rabbit. Usually the hair is white, but when exposed to sunlight, its hair will also change color. It mainly lives in the far north. Oh, even knows. That's definitely true. 我家先生说了，陛下的回答错误，这根本就不是什么极地兔。陛下，这一次你给我们大汉丢了好大的脸呐！这一次必须要给我们一个交代。不知道就不知道，为何要乱说？完了，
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威望全没了。皇帝说话呀，怎么哑巴了？朕再给你一次机会。使者说这不是极地兔。怎么，皇兄还要威逼藩邦使者让他改口不成？我大汉怎么会有你这样的皇帝？闭嘴！翻译，要么说出事实，要么朕让你死。放肆！皇帝，你要做什么？皇兄，难不成你要把翻译杀了，死无对证是吗？我说的话都是我家先生让我说的，怎么，你想杀了我吗？别忘了，在这儿只有我能够听懂使者说的话。是吗？ You really need a new interpreter, Mr. Europa. 啊！完了，陛下居然能够听懂欧罗巴语，我死定了！哦 You can actually understand our language? Your interpreter says that rabbit is not polar hair. And he also says, I'm gonna force something. How dare you trust me carelessly! I will kill you! Sir, please spare me! This is not my intention! 就是你逼我这么做的！胡说八道！本相何时让你这样翻译了？就是你给我100两银子，让我在大堂上胡乱翻译的 ！You damn bastard! How dare you betray me! You're dead! Wait, I need this guy right now. For the sake of your majesty's faith, I will spare you temporarily. Get up now and reflect on yourself. 我家先生说，陛下说的都对，此物正是极地兔，正走在极北之带。你什么时候会的欧罗巴语言？还认识这个什么极地兔？朕知道的远比你们想象的多。怎会如此？他九居深宫从何处知道的这些？这次是咱们失策了。没事儿，咱们还有机会。Your Majesty, you must not. 我家先生说，剩下这2样东西是我家先生的祖先从遥远的新大陆带回来的，陛下一定不知道。The second one named corn， 中文叫玉米。The third one is a potato， 也叫马铃薯。Am I all correct？ 陛下说的一点都没错。第2者叫玉米，第3者叫马铃薯。你怎么连这些都知道？这可是他们从新大陆运过来的。想知道吗？秉烛夜谈。不说就不说。Your Majesty, I apologize for my previous behavior. Didn't accept you actually know everything. 这个世界上，朕不知道的东西很少，你们知道的，朕也知道，但朕知道的，你们却不一定知道。不可能！你久居深宫，从哪知道这些？陛下，各藩邦使臣已献礼，按规矩，我大汉理应回礼，请陛下下旨，赏赐各藩邦使臣。他们开始发难了。赏赐？对，请陛下降旨礼部，赏赐藩邦使者。启奏陛下，如今我朝国库空虚，恐无力负担给予藩邦有国的赏赐。放肆！我大汉天朝上国，岂能拿不出给藩邦有国的赏赐？莫不是你贪污了？陛下，臣冤枉啊！此乃国库账目，请陛下阅览，老臣绝不敢贪墨。什么？国库居然1分钱都没有了？怪不得3月前陛下执意要执掌大汉，原来是为了挥霍国库。如今连给藩邦赏赐的钱都拿不出来，陛下是不是要给我等一个交代？哼！交代？给什么交代？给赏赐？朕如果不想给，不可以吗？皇帝，你放肆！这是国之大事，怎可如此轻率？你是皇帝，怎么能说出这样的话？大汉皇帝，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吗？朕是主子，你们才是奴才。你们没有给朕办事，
凭什么管朕要赏赐？朕说的不对吗？混账的！你敢侮辱我匈奴帝国，本使定要将此事奏明大汗，发令大汗。使者息怒，他这明摆着是想要拖延时间。给我们一点时间，我们一定会给你一个交代。哼，本使给你这个面子呢，小皇帝，你给我等着，本使会找你算账的。太后，臣请册封清河郡王为摄政王。哦，为何？陛下亲政3月，如今却连赏赐的钱都拿不出来，岂不是让人笑话我大汉天朝上国？这一切皆因陛下无能所致。所以，恳请太后册封清河郡王为摄政王，总揽朝纲，处理朝政。时至今日，皇帝除了转移话题，连个话都没给哀家。太后想要什么话？也罢，你能力不足，哀家也不逼你。这便下旨册封清河郡王为摄政王，总揽朝纲，解决国库空虚的问题。太后英明，此乃当今之计。好好的机会被你浪费了，如今无论说什么，国库都没钱，这是硬伤，我是没办法了。朕怎么不知道林权还有解决国库空虚的能力？如今国库空虚，主要是地方平民造反，导致朝廷收不上税。只要我们能拿出足够的钱财平乱，待叛乱平定，自然能重新收上税。皇兄觉得本王之法如何？哼，无知愚蠢！你什么你？朕也是你能指的？陛下亲政3月有余，却未能改变局势，为天下百姓计，请陛下交出权力。萧逸，你们这是要逼宫吗？为大汉江山社稷，逼宫又如何？哼！老臣请太后下旨，册封清河郡王为摄政王。请太后为我大汉社稷着想，册封摄政王。请太后下旨。亲政几个月，一点起色都没有，连赏赐我们的钱财都拿不出来。你这样的皇帝，就应该滚蛋！大汉居然用这种废物做皇帝，真是丢人！小皇帝，像你这样的废柴呢，早就该交出手中的权力了吗？都给本宫闭嘴！我大汉皇帝岂能容你们这些尔等小国在此辱骂？难道你们想被灭国吗？该闭嘴的是你，他们说的有错吗？依哀家看，这摄政王早就应该册封。陛下身体康健，怎能封摄政王？皇后，你最好安分一点。今日之事还轮不到你来插嘴，不然小心大汉将士不再任你下家。放心，一切有我。都要大权旁落了，我怎能放心？今日哀家为了大汉江山社稷着想，决意册封清河郡王林权为摄政王。慢！朕记得3月之前，太后曾说过，不再插手朕。如今却代朕册封摄政王，太后这是要食言而肥吗？太后，回答朕，你是要插手政务吗？皇帝要亲自册封，那便请吧。不着急，朕还有几个问题想问问他们。你们都支持林权当摄政王吗？当今天下大乱，若不找出一位摄政王，陛下每日在后宫饮酒作乐的行为，我大汉王国近在咫尺。朕让你说话了吗？丞相如今连尊卑都不知了吗？你们回答朕，是不是支持林权当摄政王？陛下荒于政事，为我大汉社稷着想，当封清河郡王为摄政王，总揽朝纲。混账！你们这群逆臣贼子，只言陛下于后宫饮酒作乐，却不提陛下整日处理政务，你们这是谋反！周爱卿，你先退下。看来你们都是林权忠实的拥护者。太好了，
既然都站出来，那这件事情也该有个了结了。户部尚书郑健、吏部尚书秦林欺君罔上，意图谋反，论罪当诛。传朕旨意，夷3族，其10族内不得入仕，不得参加科考。慢着，哀家看谁敢动！皇帝，你要做什么？太后难道看不出朕要做什么吗？当然是杀了他们。你敢？那就看朕敢不敢。看来不必关押了，即刻斩杀！皇帝，你好大的胆子，竟敢当庭格杀朝廷正3品大员，你是要造反吗？造反？朕是皇帝，朕造谁的反？回答朕！朕造谁的反？陛下无法无天，以一己之私滥杀朝中3品大员，无法无天，请太后册封摄政王，以正朝纲。郑健、秦林2人侮辱君上，意图谋反，该杀。郑健、秦林2位卿家为大汉江山社稷冒死谏言，此乃忠诚典范。皇兄当庭格杀，残暴至极，不纳忠臣之言，必遭大祸。还请太后为大汉江山计，立即严惩，以收天下士子之心。好大的胆子！敢当着朕的面收天下士子之心，你欲反！来人，将清河郡王林权给朕抓起来！你敢？本王乃先帝之子，我看谁敢动本王！我敢！不能杀了他，他是你亲弟弟，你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杀了他，你会成为千古罪人的。林权，你好大的胆子！朕还没打你，你竟敢在朝堂上谋反！但念在你是朕亲弟弟的份上，死罪可免，活罪难逃。廷杖40。住手！今日哀家倒要看看，谁敢当着哀家的面打清河郡王的板子！清河郡王林权屡次对君上不敬，欲谋权篡位，意图谋反，罪该问斩。别人不敢打，我敢！来人，拿水火棍来！母救我！皇帝，让你的人住手！你若敢伤害哀家皇儿，哀家跟你没完！说错了话，做错了事，就应该受到惩罚。没立即杀了他，已经是朕最大的仁慈了。给我打！你敢！周兴川，给朕重重的打，就算打成残废，朕也恕你无罪。是。你不要以为你有武将支持，你就无法无天了。朕就是无法无天，太后能拿朕怎样？你就不怕哀家下旨召藩王进京，匡扶社稷吗？太后，你这是做什么？藩王进京，这是大祸！皇帝敢打伤哀家的皇儿，哀家就要让他付出代价！你真是疯了！你若下诏，便给了他们进京的名义，他们进京你也不会好过的。哀家没疯，哀家是先帝皇后，只要这个位置上坐的是邻家子孝，哀家便还是太后。哼，你还真是千方百计的想要废了朕。没错，哀家就是要废了你。你是邻家子孝，藩王也是邻家子孝，你不是仗着你手中有兵吗？藩王手中的军队更多。哼！你不能这样。放心，他不会得逞的。哼，听命于你的军队不过40万，而各地藩王手中的军队却有50万。你还要防守边关，平定各地叛乱。只要哀家下旨，你的皇位也就到头了。林凡，你马上放了本王，
并且封本王为摄政王，否则等藩王大军到，便是你的死期。朕要是不呢？那你就等死吧！你虽有40万大军，但是你却没钱，而商贾支持本王，本王有钱。等藩王大军一到，你必死！陛下，先答应下来，我们再做考虑。不然藩王进京，我们都活不了。朝廷已经没钱打仗了。谁说朕没钱打仗？谁说商贾是支持他们的？他们不支持本王，难道支持你一个暴君吗？商贾可不会跟着你造反。你若是不信，现在商界代表就在殿外，你要是敢，就选他们上殿，问问他们到底支持谁。那好，朕也想看看他们到底支持谁。陛下有旨，请商界代表上殿觐见。草民参见吾皇万岁！都起来吧。皇兄，你知道这个箱子里是什么东西吗？这是本王让他们筹集的银两。皇兄亲政3月，未见丝毫改变，国库依然空虚。只要本王获封摄政王，可立刻解决国库空虚的问题。周尚书周大人，如果你现在投靠本王，待本王摄政，中书省必有你一席之地；否则，本王就断你的军费。你，周尚书，你可要想清楚。该死！林权有商贾支持，这下麻烦大了。要是没钱，士兵吃不上饭，他们也不会听话。这次是真完了，军队不能缺钱啊！皇帝，你若是不想从这个位置上下去，那便册封摄政王，再拖下去也没用。太后也笃定商贾都支持林权了。钱财神、赵如海，你们说商贾阶层到底支持谁啊？我等自然是支持陛下的。啊？什么？啊！你再说一遍，你支持谁？吾等自然是支持陛下的，难道清河郡王没听清楚吗？混蛋！你们竟敢不支持本王！清河郡王，我等草民可不想死。混账！林凡没有钱，军队就不会支持他，他还是什么？你们竟敢坏我大计！哼，一群，还没有几个商贾明白，朕是没钱，但朕有军队，他们不给，朕还不知道自己拿吗？王爷，你们是斗不过陛下的，你们还是给陛下认个错。我们是不可能跟着你造反的。啊！不可能！本王饱读诗书，怎么可能输给他一个不学无术的昏君？林权，你放肆！你竟然敢辱骂陛下！本王说了又如何？他就是一个不学无术、骄奢淫逸的昏君，本王哪点不如他？骂得好！以亲王之躯辱骂当今天子，好大的胆子！来人，谁让你们停手的？给朕继续打！不打完40停仗，不准收！皇帝，你够了！你当真要杀了你亲弟弟吗？说错了话，做错了事，就要付出代价。朕只是打他板子，已经算便宜他了。有谁能承受40大板而不死？那又如何？给朕继续打！皇帝，你放肆！你残害手足，刚愎自用，像你这样的人，怎配当一国之君？你若不住手，哀家今日就联合百官一起废了你！
你敢？太后，你刚才说什么？朕没听清，再说一遍。你要做什么？哀家可是太后。太后，是太后大还是太祖大？你不能杀了她，她是太后。太后，朕再问你一次，是太后大还是太祖大？太祖大。太祖祖训，后宫不得干政。太后若是再敢插手政事，朕便砍了你。谁让你们停的？给朕继续打！没有朕的旨意，谁也不许停！不，你不能打我！本王是先帝之子，难道你要背负儒帝的骂名吗？皇帝，你当真要赶尽杀绝吗？他也是先帝之子，你的兄弟。朕要不是看在他是先帝之子，朕早将他凌迟了。好，你就不怕哀家召藩王进京，届时50万大军压境，你拿什么当皇帝？你威胁朕，是又如何？林凡，你怕了吧？你现在立刻跪下给我道歉，否则等藩王一到，便要让你粉身碎骨。50万大军是吧？粉身碎骨是吧？皇帝，你要干什么？干什么？当然是干你们这群乱臣贼子了。别说是50万，就算是500万，朕也不惧。只要他们敢来，朕就敢亲手将他们打死。好，这可是皇帝说的。哀家这便下旨召藩王进京，匡扶社稷。皇帝，你就等死吧！你就这么想死吗？你知道50万大军代表什么吗？朝廷根本就无法抗衡。你就不能相信朕一次吗？朕有新军，谁也不怕。不是5000，也不是5万，是50万。我已经问过兄长了，他现在手上只训练出1万左右的新兵，兵力悬殊50倍。哎呀，现在藩王不是还没来吗？咱有的是时间。没时间了。从太后下达懿旨到各藩王起兵出征到达京城，也就4个月的时间。你告诉我，这4个月你能训练出多少新兵？4个月足够了。我们至少需要30万的兵力，才能跟各地藩王一战。若是想全面击败，至少需要80万大军。80万？皇后，你也太小题大做了吧？朕的新军战斗力极强，10万足够了。我没有跟你开玩笑，现在必须想一个办法解决问题。我们把各地边军、驻扎军、反叛军集结在一起，凑齐40万大军，还可跟他们一战。不行，边军绝对不能抽调，他们需要防守各处关隘，防止匈奴入关。反叛军和各地驻军更不能抽调，他们需要保证地方稳定，这很重要。这也不行，那也不行，难道只能眼睁睁看着战败被杀吗？哎呀，好了，京城哭什么？谁说咱们就一定会战败了？相信朕，朕什么时候在这种事情上骗过你啊？哎呀，好了好了，不哭了啊，没事儿，
放过林凡，不杀昏君，儿臣绝不甘心。大姐，这昏君是真的想杀我们呢，他是一点都不看您的面子。够了！林凡如此不将哀家放在眼里，哀家绝饶不了他。对，母后，咱们一定不能放过他，儿臣一定要让他死。哀家已经下旨，召各地藩王进京匡扶社稷。林凡这个孽种，活不了多久。姐姐，这件事咱们还得好生谋划。如果林凡不管不顾的把各地大军都召回京城，那也有40万之众，能够与各地藩王有一战之力。他不一定会输，这不保险。你有什么想法？各地藩王入京，无非是想杀掉林凡，自己做皇位。咱们岂不是给他们做了嫁妆？咱们必须要想办法把王爷扶上王位才行啊！舅舅，你有什么妙计吗？匈奴一直对大汉虎视眈眈，但苦于北疆天险，大军无法长驱直入。我们不如许诺他一条小路，再许诺各种好处，暗中送他们入关，扶持王爷登上王位。对，只要等本王登基，咱们可以把辽东给他们，还可以把京城让给他们。咱们将陪都金陵立为国都。正是如此，匈奴有10万铁骑，30万空闲之士。如果能得到匈奴的支持，王爷一定能够成功。阿纳逊，我的兄弟，我们的机会来了。机会？林权许诺，只要我们辅佐他登上王位呢，他将辽东和京城都送给我。大汉各地藩王将会骑兵50万入京，那小皇帝必定会调动兵马与之决战，这是我们的机会。不，可汗，大汉皇帝不会调走长城驻军，各地藩王不会击败朝廷，林权也没有机会登上皇位。你是说，如今的大汉皇帝雄才伟略，城府极深，那位萧太后有朝中百官支持，却依旧不是那小皇帝的对手？可汗觉得藩王之兵是他的对手吗？这件事情，你觉得是否该掺和？该。我们可以假装同意林权，然后将这封信转交给大汉皇帝，假意投靠大汉皇帝。只要我们能入关，中原之地才是真的任由我们驰骋呢。好，就这样办。相信诸位已收到太后懿旨，你们怎么看？本王看这太后是昏头了，居然把大义交给咱们。他可不是昏头。本王得到消息，林权已经被那个小皇帝打了个半死，连太后都不放在眼中。如果太后不召我们进京，他儿子就要被打死。所以，诸位王爷的意思是出兵？是，是。这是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为何不出兵？本王也同意出兵，但有一件事，在未杀小皇帝之前，我等不可起内讧；杀了小皇帝之后，再言帝位之事。好，就这样办。那我们各自回去准备粮草军械，征发民夫，准备就绪后直奔京城。听说了吗？藩王起兵50万，朝廷要挡不住了，根本就没赢面。朝廷总共才40万大军，要想和各地藩王一战，必定要调集朝廷所有兵力才行。如此一来，北方空虚，匈奴定会挥军南下。谁说不是呢？陛下要是侥幸赢了藩王，损失惨重，怎么抵挡匈奴？要是输了，哼，更得死。陛下，怎么了？萧婉月来了，让他进来吧。臣妾叩见陛下。你来找朕做什么？陛下，臣妾得知消息，林权已秘密联络匈奴，让匈奴扶持他登上皇位。萧婉月，朕很好奇，如今各地藩王起兵50万要伐朕，匈奴也对朕虎视眈眈，
你却还过来跟朕报信。如果朕输了，你不是一场空？臣妾相信陛下不会输，臣妾不像皇后那样质疑陛下。萧婉月，滚！陛下并未让臣妾滚，皇后凭什么让我滚？凭本宫是皇后，后宫之主，够吗？可是陛下并未下旨啊！好了，别吵了。倾城，你来找朕什么事？现在京城的传开了。什么传开了？京城百姓说，这次藩王集结50万大军，无论我们是输是赢，最后都还是会输，因为匈奴大军集结的消息已经传来了。看来又是林泉他们搞的鬼。他们这么做的目的，就是为了打击军中士兵，影响士气。没错，听兄长说，现在京城12卫的军心很受动摇，我们必须想办法解决这个问题。要不传出消息，说陛下会御驾亲征，定能增长士气。你能不能滚？现在大战在即，必须陛下坐稳京城，才能稳定民心。皇后，你别这么凶嘛，臣妾只是想为陛下分忧啊。你不滚是吧？行，本宫走。哎，陛下，你看皇后，臣妾……好了，我告诉你，少拿后宫那一套对倾城。倾城这些年够苦的了，朕最后跟你说一次，如果你再拿那些东西刺激他，朕就剐了你。皇后，等等朕。行军以火器为主。本来为父还在担心火器产量，现在看来，陛下早有准备。对啊，目前火器的产量已经飙升至每月数十万支步枪，火炮每月最低也有500门，在藩王进京时足够武装10万大军。如此便好。父亲，您紧急从西北赶回来，不知西北叛军如何？陛下国策没错，所谓叛军，不过是一些吃不上饭的百姓闹事罢了。为父按照陛下所言，恩威并施，现已基本平定，现在就等各路藩王和匈奴了。孩儿已经谨遵陛下吩咐，已经在紧急家训大军，不久便会形成战斗力。好，接下来就等7路藩王进京，我们再好好的跟这帮乱臣贼子算账。诸位父老乡亲们，诸位，各位父老乡亲们，我的皇兄必输，根本没有赢的可能。各路藩王可是起兵50万呐，没人能打得过他们，陛下输定了。真的假的？本王可是当朝王爷，我骗你们干什么？你是王爷，那你为什么给咱们老百姓说这些啊？因为你们呀，都是我大汉子民啊，我不想看你们白死呀，我也不想看你们的儿子白白死去。是啊，有道理。所以王爷今日告诉你们这些呀，就是希望你们参军的儿子、兄弟、丈夫赶紧回来，别去白白送死啊！哎呀，是啊，就是确实是。对，诸位父老乡亲，不能送死。如果是对外战争，本王不会说，但这可是大汉内乱，这些年我大汉百姓已经够难了，本王不想看你们白白去死。对，赶紧让他们回来吧。有道理。这次藩王起兵50万，朝廷啊挡不住的。对呀，要对外战争，没二话，直接上。但是死在内乱里边，太不值了。没错，关键明知道是输，可不能让咱们兄弟白白送死啊！是啊，王爷做出有道理，有道理，这可不行啊！哎，咱们赶紧把兄弟叫回来吧。林凡啊，林凡，本王先坏你军心，到时候你的军队战意全无，本王看你怎么挣扎。诸位父老乡亲们，既然你们都已经决定了，那就快回去。让你们的儿子、丈夫，还有兄弟都快回来！明知陛下要输，可别白白送死啊！你们可不要辜负了王爷的一番好意呀！啊！我这弟弟为了皇位，还真是无所不用其极。
哎呀，陛下，如果任由项王殿下这么说下去，这民间怕是要流言四起，百姓人心惶惶，到时候这仗还没打，恐怕就要败了呀。无妨，跳梁小丑罢了。如今这民心已受影响，认为您搞得天怒人怨，再这样下去，您可就危险了。哼，舆论战而已，玩这个，我是他们祖宗。喏，这是？此乃报纸。今后我大汉所有的重要信息，都会用此种形式刊登上报，流传天下，让我们大汉百姓掌握所有的一手消息。陛下，这纸张薄如蝉翼，想来比宣纸还要金贵不少。若如用此推行天下，我大汉恐怕是负担不起的呀。无妨，纸张之事我早已解决。不仅制作简单，而且价格便宜。今后我大汉人人皆可用纸随意书写。陛下圣明。可这报纸该如何推行天下呢？那当然是要找卖报的小行家了。卖报？小行家？那是何物啊？卖报！号外！卖报！来了。卖报！怎么了？先生，要来份报纸吗？来，给我来一份，给我一份看看。给我一份。给你。这好哎！怎么了？写着什么？藩王叛军来袭，大地御驾亲征，日月山河永在，诸君勿慌。这，陛下要御驾亲征啊！这是啊，真的？那我们还怕什么呀？陛下亲自出手，还不把他们一网打尽啊！是。怎么了？你自己看。啊！卖报了！陛下，这一招好狠呐！哼，没意思。哎，大伯，我创立了一个书局，专门印刷报纸，上面专门记载我大汉今后的各种时事。这第一任局长就交给你当了，务必要详尽真实。老奴遵命。我们走吧。母后，儿臣不甘心，只要林凡的军心动摇，他就输了一半。他却被他那个什么狗屁报纸给影响了，我不甘心啊！他到底哪来这么多稀奇古怪的东西啊？皇儿，哀家总觉得不对劲儿。自从几月前你们实施计划以来，这林凡就跟变了个人似的。王爷、太后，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啊？于事无补啊！那现在怎么办？这破坏军心的计划又被毁了。以前怎么没发现这林权是一个遇事只会发脾气的草包？可惜林凡不是太后亲子，否则也不用服侍这样一个真废物。既然我们现在无法从民心破坏军心，那就从实际出发。哦，即将安出。太后、王爷，现在不是马上就要到冬季了吗？我想朝廷和藩王的军队大战应该就发生在冬季。设想一下，到时候冰天雪地，朝廷大军没有了冬装，应该如何作战呢？对啊，只要林凡的军队没了冬装，冰天雪地里，就算他们战斗力再强，也会被冻得没有战斗力。正好，工部有我的门生故吏，我现在就给他们发条子，让他们烧掉朝廷大军储备的冬装。你到底是怎么想的？居然要去御驾亲征啊？没有啊，上面写的清清楚楚，你准备瞒我到什么时候？哎呀，星辰，你放心，这只是缓兵之计，用来舒缓民心用的。到时候朕自有办法。可若你不御驾亲征，就是有失民心，到时候还不是一样麻烦？算了吧，先过完这关再说吧。皇后，这
这是在担心朕吗？才不是呢，你老实点。皇后，朕想要。不行，你不要得寸进尺。真的吗？你敢乱来，我阉了你。唉，那好吧，看来这样，朕只有去找婉月了，憋着真难受。你敢？本来就是嘛，娶了个老婆又不能吃，害得朕这段时间手臂都粗了一些，憋着又难受，不去找婉月咋办嘛？没事儿，倾城不愿意，那就不愿意好了，朕走了啊。那你轻点。倾城，这可是你说的。跟咱没关系。陛下，陛下，大事不好了！还有，好你个狗奴才，赶坏朕的好事，大呼小叫的，成何体统？陛下，户部的4夷仓库被烧了。什么？朝廷大军的冬装仓库被烧了？混账！一定是林泉那狗东西做的。朝廷大军没有了冬装，怎么跟藩王大军作战？倾城，别担心，这件事对于朕来说是件好事。好事儿？朕正愁找不到机会杀了太后，他们这么做真是瞌睡来了送枕头。可是朝廷大军没有了冬装，不能作战，我们也只能死。现在已经入冬了，要赶这10万大军的冬装，根本就是不可能的事情。倾城，你放心，这件事情对于别人来说可以说是难于登天，但是对于朕来说，简直就是信手拈来。这叫流水线作业，每名工人只负责1道工序，速度会快无数倍，定能完成冬装赶制。就你这鬼画符的东西，1个月能织出10万件棉衣？如假包换。算了，嫁鸡随鸡，嫁狗随狗。你要是想死，我陪你便是了。陛下，恕老奴直言，这10万冬装需要大量布匹，皇宫根本没有那么多储备呀。布匹不是问题，你一会儿去趟军器间，朕先前让军器间造了织布机，有了织布机，布匹绝对够。哦，对了，一会儿你顺便把这张图纸带给新上任的工部侍郎赵德柱，督促他马上执行。老奴这就去办。今年的第1场大雪终于降下，林凡的军队没有冬装，我看他怎么打仗。王爷，老臣已得到消息，各地藩王已经做好了军械、辎重、粮草的准备，也征集了足够的民夫，即将启程兵发京城。好，这是本王这几个月以来最高兴的事。没了冬装的朝廷大军，定是没有几分战斗力。舅舅，陪我出去走走。做什么？想必林凡现在一定是在大发雷霆，我们去奚落一下他，好出本王心中的恶气。走。陛下，东西都在里面，一件不差。好，辛苦了。林凡，你带我来这儿干嘛呀？叛军就要来了。当然是给你个惊喜了。都什么时候了，还给我惊喜？命都快没了。你听我的，等打败了叛军，你想给我什么惊喜都行，哪怕什么？哪怕你想的那个事情，也随你。这可是你说的，到时候你可要……皇兄怎么躲在这儿啊？可是让臣弟我好找。你们怎么来了？
我们听说陛下打算在月余时间赶制10万棉衣出来，特来学习。怎么，难道没有做出来？怎么，难道没有做出来？再敢乱指，朕不介意把你的爪子给剁了。林凡，你嚣张不了多久了。各地藩王大军如今已在赶来的路上，罩得住是吧？本王给你一次机会，你若是现在投靠本王还能活，若是等藩王大军一到，你们都要死。老夫不会投靠你这乱臣贼子。你以为各地藩王就能击败陛下吗？笑话！如今京城只有10几万军队，如何抵抗藩王的50万大军？这其中可是足足差了30万人。如果行军打仗是数人数的话，那就不必打仗了，直接排好队数人数不就行了？军队没有冬装，战斗力恐怕连5成都不到，你们凭什么胜？果然是你！知道又如何？事到如今，你们也只能乖乖的引颈受戮了吧？林泉，是谁告诉你朕的大军没有冬装？10万棉衣，就算给你半年时间，不吃不喝都赶不出来。你真当自己是神仙了吗？能凭空变出10万棉衣？就算没有棉衣，我们夏家铁骑也绝不后退，哪怕战至最后一个人，也要杀了你们这帮乱臣贼子！哼，不过10万冬装而已，1月时间足够赶出来了。哼，你莫非以为我们都是傻子不成？哼，我告诉你，老夫这次要拿你的命，祭奠我儿的在天之灵。恐怕你是没有这个机会了。来人，给朕抓起来！你要干什么？你现在动我们，你就不怕大战在即，形成内乱吗？内乱？这内乱停过吗？而且你们这么害怕干什么？朕只是想带你们见一些东西，怕你们激动，帮你们控制控制自己而已。看什么？你不是说朕的大军没有冬装吗？那朕就让你们看看朕的大军到底有没有冬装。把仓库门打开，让他们见识见识。是。你竟然真的做出来了！当然，朕说过，就没有朕做不到的事情。太好了，我们不用死了。不，这不可能！你怎么可能1个月之内赶制出这么多冬装？万事皆有可能。这是假的，你在骗我们！10多万大军的冬装，需要的布匹就不是一个小数目，别说皇宫，就算整个京城都不够。布匹不够，就赶制布匹。林凡，你少骗我们！京城1个月能赶出多少布，我们一清二楚，都是骗我们的，对不对？这里面都是空的，对不对？一群蠢货，你们根本就不知道什么是工业的力量。一个人一天最多只能织几尺，但一台工业机器一天能织几千尺布。你们觉得布还会不够用吗？什么工业机器？你在胡说些什么？本王却没听说过有什么东西可以一日织布1000匹洗的。没见过？那朕就让你见识见识，下辈子投胎可别再这么无知了。这都是些什么怪物？我不相信这是真的。现在看到了，现在相信了。有了这些机器，别说是赶制10万大军的冬装，就是赶制20万，朕也能做到。这到底是什么东西？为什么它织布的速度可以这么快？你们根本不会明白工业代表了什么。给朕10年的时间储备人才，10年后，朕便可以带我大汉开启工业革命。工业革命？那又是什么东西？你们现在看到的就是工业的一部分，只可惜你们是看不到真正的工业革命。你什么意思？他要杀我们，
自从他带我们来看这些机器时，我们就已经注定了会死。不，你不能杀本王，本王是先帝之子，母后是太后，你不能杀本王。王爷，你现在说的这些已经威胁不到陛下了。萧逸，看来你已经明白了。其实大半年前，从陛下对我罚俸3年，面壁3月时，我就已经明白了，陛下心里已经下定决心要杀我了。这就是为什么你明知林泉母子是蠢货，还要继续帮他们的原因。因为如果你不帮他们，只有死。不错，从陛下求雨那天，我就已经知道会是今天这个下场。舅舅，你在说什么？藩王大军马上抵达京城，我们还有翻盘的机会啊！王爷，你非帝王之子，虽然你有当皇帝的野心，但你没有驾驭帝国的能力。若把帝国交到你的手里，迟早会灭国。你能力倒是不错，只可惜跟错了人。陛下，老臣能问一问，你会如何处置我萧家吗？你说呢？带下去。不，你不能关本王，你现在马上放了本王，等藩王大军一到，本王可以为你向他们求情，饶你一死。像你这种蠢货是不会明白的。7大藩王与朕只能活一个，你不懂。带下去。陛下，太后在养生殿要见你。王鹏举，说，皇帝让你把项王和丞相藏哪儿了？太后，臣不知道您在说什么呀？这陛下做事岂能告诉臣子？狗奴才，你是要哀家亲自动手吗？朕还没见过太后亲自动手，不如今日就让朕开开眼界。陛下，太后带人来说是您让我们抓了项王和丞相，逼着我们叫人。他说的没错，萧逸和林泉就是朕抓的，现在还在锦衣卫的诏狱里。果然是你抓的，哀家命你立刻放了他们。朕若是不放，太后又能拿朕怎样？你太后最好放尊重点，朕是大汉天子，95至尊，天下共主，而太后并非朕生母。皇帝，你放肆！放肆的是你！你以为现在还是半年前吗？你以为朕还需要唯唯诺诺吗？现在不需要了。这几个月以来，朕已经换掉了你们萧家一派在朝堂上的所有人，上至中书省，下至6部员外郎，朕一个都没放过。如今朕手握大权，不需要再向你妥协了。萧太后，今后对朕放尊重点，以后哪只手指敢指朕，朕就剁了那根手指。皇帝，你放肆！哀家是太后，是先帝皇后，是你名义上的母亲。朕的母亲早就去世了，你不过是先帝的继后，一世命即万世。若再来一次，朕依旧如故。皇帝，你当真是想死吗？想死的是你们母子。朕年少登基，你垂帘听政，摄政朝堂。20岁，朕亲政不到1月，便被你们姐弟算计，失去大权。可朝堂被你们姐弟弄得乌烟瘴气，你觉得你还能活吗？哀家是你名义上的母亲，你若是敢杀哀家，便是不孝。不孝？哼！如今36路藩王已平定，江南水灾、北方旱灾已得到解决，唯一剩下的只有你们姐弟母子，还有各路藩王。你说这些做什么？杀了你，不过是背负些许骂名，但我大汉正在繁荣昌盛，所以你觉得朕敢不敢杀你？不过太后放心，朕现在还不会杀你，待藩王大军溃败之日，便是朕杀你之时。
大办，老奴在。送太后回慈宁宫，传旨下去，今后若无朕旨意，太后不得踏出慈宁宫半步。如若太后踏出慈宁宫，朕便斩当值将军。老奴明白。太后，请吧，别让咱家难做。皇帝，你会遭报应的。陛下，这样处置会不会不太妥当？如果传出去，怕是不好。史官一旦记载，就会传诸后世。倾城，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什么话？历史由胜利者书写。这些年，萧家将天下搞得乌烟瘴气，架空朕数年之久。你觉得朕会让他们活吗？可这是……萧家及其门生到处侵占良田所会。地方官员挖地3尺，投其所好也要向萧邑行贿。天灾降下，百姓民不聊生，最终只能造反。你说，他们该死吧？他们关闭草原护市，乃因匈奴未向他们行贿，导致匈奴频频扣关，边境百姓死伤惨重，被掳者不下10万。告诉朕，萧家、太后，他们该活吗？罢了，本宫也劝不了你。本宫之前听父亲说，匈奴给你写信要投靠你，这事儿你怎么看？当然是坐着看了。匈奴人什么时候会这么好心？这些年，匈奴知我大汉内乱，早已蠢蠢欲动。他们这么做，不过是想骗取朕的信任罢了。一旦朕相信他们，放了5000骑兵入关，他们的后续大兵就会跟上。那直接拒绝他们？为什么要拒绝？可你不是说……朕是说，只要放他们5000骑兵入关，就会中计，所以朕允许可汗带2万骑兵入关。2万骑兵入关，你这是怎么想的？2万骑兵入关，岂不是天下大乱？谁说2万骑兵会天下大乱了？朕做事这么不靠谱吗？但这可是2万骑兵啊！对啊，2万骑兵入关，朕才能控制匈奴。吾皇万岁万岁万岁万万万岁！平身。谢皇上。皇帝，你囚禁哀家，到底是要做什么？做什么？当然是要你输得心服口服。林帆，到现在了，你还在嚣张！我听说藩王大军已经抵达京畿，不出半个时辰就能达到紫禁城。就算你有东庄又如何？对面可是50万大军，这次你死定了！今日朕把你们带过来，便是让你们看看，你们所倚仗的50万藩王大军，在朕的眼中，不过是土鸡瓦狗。放屁！我看你就是在害怕，就是想要绑架我们，来以此牵制各地藩王。哼！皇帝，我劝你还是放了我们，待城破之时，我们还能留你一具全尸。哼！一群蠢货！先不说各地藩王在朕的眼中如同草芥，就算他们真的打进来，恐怕第一个先杀的也是你们。皇帝好大的口气！哀家很想知道，你要如何击破这50万大军？放心，朕一定会满足你死前最后一个愿望。报！启奏陛下，7路藩王叛军已攻破宣武门和永定门，此刻正在赶来皇宫的路上，请陛下即刻离开此地。林凡，你的末日要到了，城门已破，皇宫无险可守，不过1个时辰，就要砍掉你的脑袋了。陛下，传令下去，大开宫门，众人不得抵抗。再派人喊话，朕就坐在这里，看他们有没有胆量进来。林凡，你是要玩空城计是吗？
等藩王大军一到，定要让你挫骨扬灰。跟我说句实话，城内的守军是不是只有几万？你是故意的还是怎样？对，城内守兵只有5万，永定门、宣武门也是朕让的。林凡，你还在嘴硬。宣武门一破，整个内城都会被占领，京城的粮库、武库都会落入到藩王大军的手中，就剩下皇宫内的几千禁卫，你根本就赢不了。还真以为你胜券在握，谁知道是骗人的。1天之内，外城内城全部失守，你这个皇帝也到头了。算了，朕实在是懒得跟你们这些蠢货说了。我看你是无话可说了吧？好好享受你最后的时光吧。报！启奏陛下，齐鲁藩王已抵达皇宫午门外，要求见陛下一面。把他们带进来。是。林凡，你的死期到了，7大藩王已经打到了皇宫，我看你这次怎么办？林权，你高兴得太早了。永定门和宣武门是陛下故意让的，不然你以为凭借这些藩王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攻下内城和外城吗？周星川，你不要自欺欺人。本王给你个机会，你若现在投靠本王，待本王称帝，你可以继续做你的兵部尚书。哼，死到临头犹不自知。周星川，你不识抬举，这是你唯一的机会。林权、萧太后，就算城内和城外破了，我们现在要格杀你们也轻而易举。兵败在即，还敢如此猖狂，动辄杀人，看来这大汉皇帝确实该换人了。本王听闻朝中奸佞作乱，特率兵进京，清君侧，除逆贼。朝廷哪有逆贼？分明就是你们谋反！是谁允许你们私自带兵入京的？当然是哀家允许他带兵进京。朝中有奸佞作乱，致使天下大乱，而这奸佞就是惠国公夏虎、北直隶总兵夏天虎、兵部尚书周星川，以及你夏倾城，我大汉皇后。王叔，夏家上下祸乱天下，致使天下民不聊生。请王叔按照太祖遗旨，清君侧，重定乾坤。你们这是造反！今日既然来了这里，就别想走出去。陈庆之，你敢这样跟本王说话，这是找死！哼，可笑！你死到临头犹不自知，你以为今天能走出这里吗？你们还没有留下本王的实力。现在本王和诸位王兄的大军已将京城占领，就剩这座皇宫了。这怎么办？现在这里的人都听着，现在向本王臣服，本王可以饶你们一命，否则死。纣王，你高兴得太早了，现在陛下在此，容不得你放肆。陛下，他登基数年，毫无建树，致使天下大乱。本王依太祖遗旨，废林凡帝位，另立明君继承大位。你们都还不臣服吗？跟林凡这个昏君一路走到黑市吧。那你呢？臣服吗？你什么意思？他的意思是说，这皇位是他的。至于你，当然是臣服于他。奉天承运皇帝诏曰：今有越王、鲁王、赵王、梁王、吴王、楚王、魏王7大藩王，为一己私欲涂炭生灵，上不报皇恩，下不念黎明，实乃身负正义。今以大汉律例，当处极刑，钦此。拖下去。是。
杀我！本王是先帝亲封的相王，是你弟弟。你要是杀我，会背负千古骂名的。林泉，这些年你仗着太后宠爱，肆意妄为，私交朝臣，残害黎民。今日朕留你不得。萧绎，朕的前丞相，你现在没有什么话想跟朕说说的吗？若你是太后亲子，我定会支持你。你身为丞相，你就该考虑天下黎民。无所谓了，请你善待小女。你什么意思？斩草不除根，春风吹又生。朕怎么会留这样的人在身边？他早就在黄泉路上等你了。狗皇帝，你好狠的心呐！拖下去！狗皇帝，狗皇帝！哀家是先帝皇后，你不能这么对哀家。你也知道，你是一国太后。当你私招藩王进京的时候，你可曾想过你是太后？你可知私招藩王入京，将给这天下带来多大的灾难？那都是你一股性。私招藩王进京是被逼，那与匈奴勾结又怎么说？我大汉世代与匈奴为敌，你却出卖黎民百姓，祸害苍生，你该死！不行，哀家是太后，你不能杀哀家。任何人都不能出卖国家和民族利益。今有萧太后摄政数年，祸乱朝政，弄权天下，致使天下大乱，民不聊生。私招藩王进京，残害黎民百姓，更是勾结匈奴，出卖国家利益与民族情结，罪大恶极，不可饶恕之罪。夏胡、夏天胡，末将在。将萧太后即刻收押，并赐毒酒一杯，昭告天下，警示世人。是。早该如此，这种罪应得。陛下，如今藩王已灭，天灾已去，天下终于太平了。不，真正的战争才刚刚开始。大航海时代即将来临。传朕旨意，召集各路能工巧匠，朕要打一场真正的圣战。是，陛下。